大家好，我是莹莹。你看我身后那一排樱花树，就那一排小樱花树都已经打包了，樱花都快开了。我们现在还是每天都戴着口罩，每个人都一样。我说这脸呢，都好多天没见到太阳了，把脸露出来，然后打扮漂漂亮亮的，赏个樱花什么的，呼一下新鲜空气什么的，就盼望着这一天呢。看这草坪多绿，那边的花好水灵呀。草坪，这是一排樱花树，上面已经有好多小樱花，已经有点开了，然后树上全都是花苞。天气多好，每天在办公室里憋得头都大，这个脑袋昏沉沉的，然后一出来看到点阳光，开心的不得了。可算呼吸到新鲜空气的感觉呀！我一会儿找点吃的去，我看看有没有卖好吃的。这条路都是上海小吃，百年老店好多家，车满满的，我看看有没有营业的。哇塞，小精灵开门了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堂吃啊？我去问问可不可以堂吃。不能堂吃啊！现在小精灵不能堂吃，我们换一家，去大户村吧。大户村好像可以堂吃的。在这边点菜啊？对。那个鲜肉生煎柿子。看看啊，它有没有汤？来一碗咖喱牛肉粉丝汤。22。好嘞，52。点了4个生煎，一碗牛肉粉丝汤，22块。我的生煎4只，一碗牛肉粉丝汤，上面几片牛肉。我们看看大湖村这个牛肉的刀工，跟那个叫兰州牛肉拉面的不相上下。这牛肉，来点醋，生煎一定要蘸醋，再来点辣椒油。开吃啊！这个大湖村的生煎它是发面的，哎呦，它不像小杨生煎那种。口咬下去全是汤汁，而且这里面这个肉啊，它这个馅很独特，我等一下给你们看看。皮也是薄的，虽然是发面，但是皮薄。而且这里面这个肉啊，它这个馅很独特，我等一下给你们看看。皮也是薄的，虽然是发面，但是皮薄。看看这里面这个馅儿。半斤鲜肉粽子2元。辣椒油特别辣，刚刚不小心呛到了。这一盆肉都吓人了。这个是鲜肉的对吧？那这后面这种是？这个牛肉粉丝汤的咖喱味很浓啊，特别浓郁。3下5除2的把它吃光了。我
不管在什么地方吃饭，基本上都是3光政策。这点汤实在喝不下了。牛肉粉丝捞干了，走人。吃的饱饱了，走了。晚上去拍夜景去。我刚刚被辣椒油给呛到了，它那个大湖村的辣椒油超辣呀，呛的眼泪都流出来了，就忍着不想咳嗽，但是没办法，硬憋了。一咳嗽，人家这个收银员呀，还有厨师都在那看你，特别不好意思，就把人家顾客给吓跑了。